这次接生太难了，连环臭屁把我爸一顿熏，接生过程更复杂，让我爸和村民们使出各种奇招。养牛户家的老牛折腾了一大天，连牛犊的脚趾头都没看见，累得老牛干脆趴在地上耍赖，任凭养牛户生拉硬拽，死活就是不肯起身。什么情况，老大？有拧劲儿了，你扭转了，360前倾的严重。怪不得预产期过了好几天，肚子里的牛犊还不出来，原来是子宫在里面转了个圈，彻底封死了牛犊的出口。听到我爸的指令，养牛户赶紧打电话要人，把住在附近的亲戚邻居全都叫过来帮忙。我给他在家。啊！趁养牛户去寻求支援，我爸去车里多拿几双手套，才发现门口停着一辆移动小卖部，里面可以说是琳琅满目，不比城市里的大超市差多少。苍蝇拍、大面包、花生、鹌鹑蛋、旺仔。我跟院里的小牛悠闲互动，养牛户为了老牛心急如焚。很快，养牛户带着援军，拿着我爸要求的工具，急急忙忙回到了牛棚。看养牛户抬进来的重型武器，就知道老牛今天要遭的罪可是不小。即便牛棚如此宽敞，也要把旁边的牛牵出去，避免伤及无辜。这次难产的老牛体型巨大，光是把它推倒就费了老大的力气。看来今天必定是一场恶战。快点啊！搁肚上，压这么高，哎，转，这翻不了，转，慢点放。看过不过了。大家齐心协力，强行让老牛在铁板底下翻了个身，然而还是没能让老牛的子宫恢复原状。我爸只好指挥大家再来一次。来，1、2、哎呀，这个差不多吗？再一次的失败让我爸怀疑，也许是方向上出了问题。我爸在脑海中搭建老牛子宫的3维模型，经过一系列缜密的计算，最终得出了那个绝对正确的答案。只要再来一次，一定能顺利恢复子宫的原貌。来，拽底那蹄子，翻过来，翻过来，哎呦！前2次的失手固然令人灰心，第3次的失败则更加感到丢人。难道我爸的职业生涯就要葬送于此，败给了老牛的子宫扭转吗？轻轻的过去啊，慢点跑，慢点跑，快！哎，你再摸摸，差不多了。过了沟口一开。眼看生个牛犊这么费劲，暴躁的养牛户说：“实在不行，这牛就不要了，给来帮忙的大伙加个餐。”说着我可就不困了，告诉养牛户，正好我家买了一个美的新冰箱，空间大，足有510升。这牛如果吃不完，可以放我们家存着。该说不说，这美的536双系统超薄冰箱是真买对，看这颜值，搞得我家这老房子都有点配不上了。60厘米的厚度与橱柜齐平，还是底部散热系统，两边不用预留散热空间，贴墙放就行，反正很省地方。妥妥的皮薄馅大啊！冷藏冷冻还一个蒸发器，两边不串味，这回打开冰箱都不担心会有异味袭击的。而且它这个3档变温空间非常实用，可以根据你放的东西随意调整温度，放辅食原料营养不易流失，放干货也不反潮。再加上这大平层果蔬空间，可以说是水果的加湿器，能延长一会果蔬的保存时间。每次拿出来都跟新的一样。刚好最近美的再高也就换新，质高补贴2000，花不了多少。改天你也把家里旧冰箱换了吧。我这玩笑一开，养牛户还有点当真了，赶紧岔开话题，继续去救援小牛。妥妥的刀子嘴豆腐心，老牛的第4次板下翻身，成功的扭转了乾坤，把子宫转回了原来的样子。只要等到宫口打开，就可以请小牛犊出宫。1、2、3，来，待会儿，马上待会儿撒。哎，1、2、3，来，1、2、3，再来一下子，来，那累咋整呢？1、2、3，来吧，好了。这一下午的连滚带甩，不光把老牛折腾得要死要活，连大爷的腰也差点一起报废。这真遭罪。为了让老牛的宫口快一点打开，我爸在院里遛老牛，我坐在边上当观众。遛完老牛后，我爸开始检查刚才一帮大老爷们对怀孕的老牛一套连招。我很怀疑肚子里的牛犊是不是还活着。枣呢？20以后，真的假的？跟会儿那有鸡蛋那么大，就这么大，那不行。牛犊活没活着呀？牛犊活了呢。我爸要是继续在这好，一下午就直接交代了，别家还在等着看着，只好嘱咐养牛户，等牛犊蹄子露出来，再给我爸打电话。去哪儿了吧？给马看病，给马看病去啊！看你捐这书包，人家还背着呢吧？看，抽点别串。
都在面了。命运就是如此捉弄人。我和我爸千里迢迢来到山里，刚刚见到下一位患者，还没来得及看，养牛户就打来了电话。饿了。我爸匆忙判断了一下小马具有何病症，答应养马的大哥接完生立刻回来治疗。幸好大哥宽宏大量，充分理解我爸的工作，让我爸赶紧回去接生。接出来了。没有大牛不接了。眼看牛犊已经伸出一只蹄子，然而老牛又开始耍上了脾气，地上一塌，脖子一歪，任谁拽都拽不起来。此时在众人的喧闹之中，有一位高人默不作声，手持一根塑料水管，悄悄凑近老牛的耳边，一嗓子喊醒了老牛沉睡的心灵。都别慌，哎，这要起来了，咋的？没有招啊！哎呦我！以往我爸都是自己去拴牛犊的蹄子，这一次没想到群众当中遍地高人，大爷拿着绳子上前，3下5除2就把蹄子拴好，熟练程度和我爸不相上下。怎么扯犊子？可拉倒吧，你领我吧，我在哪都扯犊子。牛屁股里涌出一股上头的气味，说明宫口已经充分打开，扯犊子大战一触即发。牛犊一出生，暗红色的血立刻淌了一地，在场所有人都揪住了心，辛辛苦苦忙活一下午，难道还是没能保住牛犊的性命？哎呀，慌，我没事了，牛崽子。好了，好牛了，4991完换包装了，兜里没有了吗？贵的啊，这是贵的。没啥事了，船上我就过来了，吃我没事。小孩没事了。谢天谢地，牛犊只是呛了羊水，喘上几口新鲜空气之后，很快就恢复了活力。要30，一人300、350。300得了，不好听，300完事儿。380、360都行。我爸顾不上养牛户到底能给300几，因为还有一匹小马驹在山上等着我爸。给马配个牛筋会什么样？这来的，这胡来的。咱们牛脑袋长马驹，还真是稀奇玩意儿。上到之前了呢。我爸负责扎针，我负责欣赏小马的俊俏容颜。我们这对父子组合在看诊的路上缺一不可。我和我爸相互鼓励，继续走上接下来的治愈之路。